突袭泗水关的战役，就在失控的战船上击败华雄后落幕。紧接着，众将转战另一处战场，他们所要面对的是虎牢关里的猛兽，人称乱世战神的吕布。虎牢关的守军虽远少于联军， 但却能让联军攻略数月，屡攻不下，更别说是逼出吕布应战。就在士气逐渐低落的联军营帐内，每个人都眉头深锁着知己。有一人乘鹤飘然而至，仙人左慈在与张角的作战当中， 不仅是击溃张角的重要功臣，同时他不可思议的仙术战法也让当时在场的众将印象深刻。众人又见左慈，不禁又联想到此意是否跟太平圣山之役有关。然而答案是肯定的， 左慈感受到虎牢关与当时的太平圣山有着一样来自魔界的气息，而军帐中最担心吕布的貂蝉再也按耐不住情绪，不断地逼问左慈。然而左慈却一副不关心的态度，让貂蝉十分愤怒。双方的紧张对峙，也让此次的军事会议 不欢而散。难道张角所言的霸王会是吕布？什么是暗网？莫非是吕布手中的武器？此样的谣言就在左慈出现后，在联军阵营中传播开来。 Thank you.
胜利是我们的。胜利是我们的。
胜利是我们的。
神力合体，飞风扫印，飞龙在天，飞龙在天，飞龙在天。Yeah!
我们的